你跟女孩唠狐狸我还挺理解的，你就是说的头头是道的，你俩唠眼保健操都咋唠？处的第二个对象吧，七天，这个他是我们是相处的七天，见三次面，打了五次电话。这女孩是非常一个保守，比我大29岁，非常保守一个女孩，不会说话。我现在不也说养狐狸嘛，因为我的职业嘛，我感觉我对我的职业非常了解，我就以我最了解我的东西去跟她讲。但女孩不吱声，也不爱，也不说不吱声，也不表达任何的感情。我也不知道人女孩喜不喜欢。完了之后我就换了，我就说嘛，我说的话，你说咱俩上学前你29，我27岁，等我上学前的话，你说你教材都改了。所有东西都改了，几乎没有什么共同语言了。我看就眼保健操这一项没有改了。你说的话，咱俩也是就这一项能保留着咱俩的青春的回忆了。不是，完了他咋说的？他没有吱声。这要我也不知道咋接呀。要不咱俩做一段？眼保健操开。你这样，你跟佳美你俩聊聊，我看看你主动跟他唠，他也不善于说话啊。下班了吗？那刚下班。你吃饭了吗？你说我能说没吃吗？哎，他就说没吃啊。我中午吃了。今天净忙什么了？我问完没吃完就问忙啥了。我能不能现场应急的教他一点？啊，教吧。接下来的场子，你不管跟哪个姑娘交流，你尽可能的顺着他们的话茬来，你别另起话头。你试试行不行？今天上班忙吗？今天没啥顾客，外边下雨。那今天有什么有趣的事情给我讲讲好吗？今天上我店儿，有个小伙说相中我了，要跟我处对象。